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又来到Ivy的蓝舍蓝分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话题是：文心兰到底能不能出刺花梗？这一盆文心兰，在我的视频第30集中秋赏花那一集里面已经跟大家见过面了。这一串花开了超过1个月，当我要剪花梗的时候，我看到一个现象，就是在这个花梗的下面有一个节，在这个节点上有一个小凸起，就是一个芽点，绿色的很饱满，上面的这个芽点呢就已经干了。再看上面这一个节点，这个节点上的芽也已经是干了，也就是说，只有最下面这一个点是没有干，还带有绿色比较饱满的芽。文心兰开过花以后，通常会把整个花杆剪掉，这一次我只剪到这里，我想留着这个芽点，看它能不能长刺花梗。我以前从未试过这样，这一次是一个新的尝试，看看生命有没有奇迹出现。生命没有绝对的，经常会给人带来惊喜。看一下，这就是结果。由于这个芽点是长在刚刚开过花的花梗上，它这个花梗还具有很强的生命力，所以当剪掉上部分的时候，下面那个芽点就开始发育。它就跟蝴蝶兰长刺花梗的原理一样，但是它这一次长出来的花梗就没原来的那么长了，短短的一个花梗只长了几朵花，但是可能就因为是这样子，它的营养供足就非常的够，长出来的花朵比原来的还大一点，颜色更鲜艳一点。但是是刚刚打开，还没闻到香味。但是每一朵花都很挺拔，看上去就像一个个胖嘟嘟的小母女，总共有8个。我这盆文心兰是用新鲜的水苔泡在水里养的，看它的根部和水草都长得非常的好。看一下这里，这里有一个新芽，新的苗芽正在长出，这边呢也已经长成了一个小苗。再看它的假鳞茎也是非常的饱满，根和水草也长得很好，所以我觉得用这个方法养殖文心兰算是非常成功的。这种方法干净利索，比较容易管理，我觉得是值得推广的一种方法。今天所有的花都打开了，虽然只有几朵，却令整个蓝色飘香，每一口呼吸都带着桂花的香味，很有满足感和幸福感。养男人就是这么简单，这就是养男人的喜悦。感谢您跟我分享这一份喜悦，并祝你养男愉快。